下面是一个拆喷头的一个教程，喷头，然后这个正面对这喷头的时候，这个喷头这边为左侧，这个是右侧，然后左侧分为2根排线，这是左下、左上，然后对应的板卡这个位置。第一个是左下、左上，然后右侧这是右上、右下，然后对应板卡的位置，把它拔下来，然后就可以了。然后把这个用个专用扳手，用这专用扳手把这有3个螺丝拧松，把这墨囊给它拔下来，然后3个螺丝松开，喷头就可以拿下来了。